强烈建议取消 OBD 年检。现在车子卖不动了，真是换个法子逼咱老百姓换新车嘛。这个办法用得好肯定又是哪个专家提的意见。咱老百姓开个车图个啥？100%不敢说，至少有90%的老百姓开车就为了图个遮风挡雨就为了图个接送孩子方便对不对？就为了出行带个步。你好好的一辆车，你给我说对不对有可能说咱买个二手车、炼油车、代步车也就几千块钱，你检测那么一下，修车就得几千块钱。这么看来 ，OBD 真的合理吗？你用2024年的新标准去检测一台2011年，也就是说国4以后的车辆，你觉得合适吗？你觉得合理吗？年轻人咱1分钟跑个1000米，你难道也要求一个老人1分钟跑1000米吗？你要母鸡下蛋可以但是你要吃他的鸡腿，你这不是要他的命吗？对不对？只要你开台老车去 OBD， 你放心，他绝对要吃你的鸡腿还能指定个地方到那儿再吃，你说气不气人？到安摩站随便一维修都得好几千上万块咱不多说在4S店，比如说你修个车打个比方300块，到安摩站你就得1000块，这是保守咱普通老百姓现在是在哪儿修车都没有自己选择的权利了。最关键的是你指定的 M 站修了还不包括暴弟今天刚看到一个事儿在指定 M 站修了3次都没过，最后把你车直接给你报废了。因为你检3次不过就是强制报废，这不就是逼着咱老百姓去换新车吗？这可是车这玩意儿是车它不是橘子、苹果、梨儿啥的。山里的老奶奶橘子、苹果滞销了，咱力所能及的去帮一点买一点。这车要是滞销了让我们普通老百姓买单，那可是好几代人心血换来的10多万块钱，对不对？本来以为取消了60万公里强制报废取消了暴力年检，利国利民，可谁知道改成 OBD 年检以后，更是从一个坑跳到另一个火坑。但凡你车上有一个地儿出了问题，你的车基本上就宣告报废吧。就这么说政策出发点可能说是好的，但是否被资本把它这个 OBD 检测变成了资本敛财的一个工具那咱就不得而知了。其实我有几个问题，也可能说是广大车主朋友的一些问题。首先第一个，用2024年的标准去检测14年10年前甚至11年以前的车是否合理？我觉得不合理。为啥呢？咱每台车你出厂的时候都有那个合格证，对不对？那么咱们10年前买的车一样是有合格证，那就证明咱们每台车无论你是啥时候出厂的，啥时候生产的，只要是能够出了厂的，只要是咱们能够买到的，它是不是就是合格的呢？但是呢，咱们要知道这个标准它每年都会更新迭代，对不对？每年都会更新迭代，它会改变会更新。那么10年前出厂的车，您让它怎么更新？这台车它已经出厂了，您告诉我它怎么更新怎么能用现在的标准去衡量10年前的车呢？那么现在的标准究竟是10年前的还是现在的？这个事儿我是没办法理解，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理解就像一个60岁的老人去医院检查身体，检查出一点小毛病，你就能直接拉他去火化吗？纯属扯淡。所以现在的 OBD 检测到底是检查还是判刑？最关键的是有人用新车去检测都没通过这到底是设备的问题还是车的问题，油的问题，还是我们车主自己的问题第二个就是说车子检测出了问题，为啥不让我们自己去修？为啥还得指定 M 站去修？而且呢 M 站比4S店都要贵上好几倍，这其中成本有这么高吗？难道 M 站修车的都是汽修大学博士生吗？还是说他们有啥不为人知的秘密？第三，车子出了问题，本质意义就是说维修修好，再次检测，直到合格为止。为什么说要强制报废？是否损害了人民的利益？资本是不是有剥削了咱老百姓应有的权利？是否存在变相的强制消费垄断？第四点，一台车买回来以后，我们的车辆出厂是合格的，加油也是中石化、中石油的油油合不合格
啊，具体咱也不知道，反正听说是市面上能够加到最有可信度的啊，怎么到哪儿都是不合格的呢？怎么一到咱车主手里它就不合格了？再反过来看，还要到指定的 M 站去维修，才能进行2次复检。你不去就没有2次检测的机会，只能报废。这属于不属于市场垄断强制消费呢？这个检测制度无形中给广大车主带来了很大的负担，让本来就不富裕的生活变得雪上加霜。有这会儿啊，奥迪更建议啊，咱们给食品加个 OBD 检测。每天啊吃个啥我都得看配料表，看里边有没有那个元素周期表，有没有海克斯黑科技，对不对？特别是有了孩子以后啊，奥迪更加担心食品安全性了。自己说实在话啊，没啥事儿，赖命一条，但是呢，别影响了咱祖国的下一代。最后呢，奥迪恳求吃饱了撑着没事干的专家，咱就不能做点利国利民的好事吗？如果说您实在没事干，咱就躺会儿，别整出不完的水渣啊，折腾老百姓。散会。